次屎尿推进版歼十 B 的表演震惊了全场，被军迷们誉为本年度最美菊花。其实量产版歼十 B 大家已经很熟悉了，那么这架魔改歼十 B 到底有哪些不同，竟能做出如此炫酷的超机动？莫非真的是主角机？答案就在它的异次元菊花里。矢娘喷口是改变喷气口导流板，从而改变高速气流喷出的方向，进而大大提高战机的机动性。与以往美俄的矢娘喷口不同，这次歼十 B 试验的矢娘喷口导流板薄块更小，也更精致，喷口偏转幅度也小得几乎无法用肉眼分辨出。显然这更有利于发动机并列排布的歼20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看 F22， 它并列的两个尾喷口只能上下摆动，使用二元矢量，除了隐身讲究之外，偏转斜板都要互相磕着，恐怕也是考虑之一。毕竟两个尾喷口离得那么近，俄罗斯的苏-35两个尾喷口离得相对较远，就不用考虑这些了。360度全向转动，机动能力简直逆天。而歼20的两个喷口就靠得较近。回头再看看这次歼十上实验的精致的矢量喷口，装上这样的矢量喷口，菊花再怎么转也不会互相磕着了。当然这只是我2022的一起猜测。总之祝福20G菊花升级的那天早日到来。当这次矢量版歼十 B 抢进了歼20的风头后，有人就问了，歼20未来有没有可能用上歼20B 的一个发动机？歼20的设计总事杨伟同志是这样回答的：就您说什么时候有可能用上，对吧？你怎么知道没有用上呢？哇！与基金四座的银翼女王歼20不同，身宽体胖、憨态可掬的胖妞运20则显得低调、沉稳得多。如果说歼20是中国军力2.0时代的急先锋，那么运20就是中国军力2.0时代的中坚支柱。运20对于国家战略的重要性，以及为了打造运20所付出的倾国之力的代价，我在大运养成记中已经给大家详细介绍过了。那今天我就带大家近距离接触一下这只萌萌哒的胖妞。我们熟悉的胖妞运20，哎，这个角度是看到驾驶舱的。看到胖妞表演完毕，悠哉悠哉的从地上掠过，还以为是干啥呢，原来是去加餐了，真是个吃货。完美。既然是20时代，歼20、运20，还差什么呢？你们千呼万唤的轰炸，并不是。那么直20有没有呢？很遗憾，这次航展也没有来。不过不要紧，我在现场发现了一架更加炫酷的直升机，这架50的最新改型是我眼中的这次在露天展台上迷彩涂装最养眼、外形姿态最帅气的装备，没有之一。20多年前，阿帕奇在海湾一战成名，武装直升机的巨大威力已经颠覆了传统坦克陆战之王的地位，被警醒的中国军工人们正式插军，奋起直追，所以就有了我们今天自己的专职武装直升机50。那这次航展上的新版50又和以往有哪些不同呢？我们看到这里展出的是直10ME， 直10的一个新型号啊，这个型号跟我们以往的看那个50是有些区别的，除了涂装之外啊，它的后面的喷气口设计做了非常大的改进，它整个喷气口是朝上，而不是跟之前的50一样朝旁边。这样做的好处是大大减小了它的红外辐射面积，让它被这个地空导弹锁定，比如说毒刺啊这种肩扛式的地空导弹锁定或者发现的概率更小。还有就是它的这里展出的四个吊舱其实是挂了不同的东西，有火箭弹，有空空导弹，有这个反坦克导弹，还有那边有个方形的，这其实是电子战吊舱。哎，这个在我们之前在直升机上很少见，直升机都开始搞电子战了。那此外我们看到它这个弹链是直接裸露在外面的，这样看起来很霸气。当然有个好处是它维修相对来说会比较方便一点。Hello， 拍个photo。Yeah, yeah, yeah, yeah. Yeah, yeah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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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
Good brother。啊，骁龙战机，我们看下面挂的弹，摆在地上的弹非常的多，大部分是对地攻击的炸弹，各种各样的对地攻击炸弹，有这个一整个的这个激光制导炸弹，也有这个步撒器集束炸弹，上面带一个小单翼，因为它可以飞机投下去过后张开小翅膀，增程飞一段时间。增程步撒武器是现在非常流行的航空子母弹系统，战机可携带这种弹药在敌人的防空圈外投掷，步撒器母弹像一个滑翔的小飞机一样溜到敌人的头顶上，再将大量的子炸弹投射下去。为了增加隐身突防的能力，这些步撒器母炸弹更是被造成有棱有角的方形。所以这个飞机我们看到它的对地攻击是非常强悍的，也是它的重点的任务之一。作为支援巴铁联合研制的骁龙战机是中巴友谊的见证。 Good brother。 为了让这段友谊能够源远流长，支援的装备当然要不断的更新换代。 FTC-2000G 这个飞机名牌上标的是多用途飞机。什么叫多用途飞机？其实这个飞机又做过教练机，然后返回来又做可以战斗的飞机，叫一专多能。这其实是让它整个的学员的训练跟战斗过程能很好的契合到一起，真正是实战化训练。当然教练机跟这个战斗机或者说攻击机一体化的还有一个重要原因，就是出口。有很多国家并不是那么富裕，他们单买教练机去做训练其实是很奢侈的事，让教练机上战场，这样的话教战一体能更省钱，这也是中国打造这个飞机的用途之一。难道是传说中的轰？并不是，高端霸气。我们又发现了轰，并不是，又看到轰。